网卡、声卡芯片的拆卸与安装。理论上来说，芯片就是半导体元件的统称。在主板上有各种各样的芯片。在主板维修中，芯片通常都是易损件。在主板中，芯片主要有 IO 芯片、BIOS 芯片、声卡芯片、网卡芯片、显示芯片、时钟芯片、串口芯片、电源管理芯片等等。芯片的外观、封装等方面往往都有很大的不同，但大多会有引脚数量较多这一特征。现在让我们来学习芯片的拆卸。需要的工具有热风枪和芯片起拔器。热风枪用于把芯片四周引脚的焊锡融化，起拔器用于插入芯片的四周缝隙，把引脚焊锡融化后的芯片挑起。这里我们把热风枪的温度设置为480度，风力设置为4档。在使用热风枪快速围绕要拆卸的芯片引脚吹过时几秒后，就可以使用芯片起拔器或镊子尝试将芯片挑起。如果芯片引脚处的焊锡已经融化，那么轻轻移动芯片就会脱落。在拆卸下芯片的线路板上，可以看到残锡是不平整的，我们需要对其进行平滑处理后，方可安装新的芯片。我们可以使用镊子将助焊剂或松香沿着残锡涂一圈，再使用烙铁轻轻地将残锡刮去，直至引脚之间不会因残锡而相连，每个引脚能够平滑。安装芯片时需要先用镊子将芯片移至每个引脚与线路板的每个焊线垂直对应的位置，轻压住芯片后即可使用热风枪快速围绕芯片吹过，在十几秒后即可提高热风枪。如果焊锡已经融化，则会很快将芯片固定住。